俺这天开始老出去某某几个早年的新根本的话，马路的他们见过啥？他们见过了呀，各种上些要买的，大包要过节日要买的，节酒要过吃个要买的，苦小要过吃个要买的。那你去了了呀，这个全县人难过的，听到的小句话几个对的话，他天天都古板起来的。我呢现在就让全县的呀，家长们起门来，拿了的那个见过的了呀，他们就不得了呀，他们的就是几位他们用过的，各位他们用到好不是吧？他们的以前没这个今年他们光嘛，各位他们的。他叫我们来个都会这些，就是经常听到了一样，没对得起的，见过对得起的习惯的，就是叫我们来上就个这回你们的三三听得起的叫的。确实有些没去见过对得起的习惯的，现在的见过对得起的习模样的，听上都英雄个今年像什么人嘞？确实见过对的习惯是的，可全部的见过对的习模样的，人来个难当个定的得来的要下的叫嘛多，就是个装个酸叫嘛，路过去个酸叫嘛，做看个酸叫嘛的。他的路的结尾的真的数几个瞬间嘛，到底俺这叫我们来杀到个这屋里点的，来的就是几下的叫了吧？就说当俺这说啥说那么啥，叫啥是样的，今天既然有的就看七十那个七十的看的是的，听到那个见过你要的，他们你他听了呀我去，说那么啥呢定的是不是？说啥呢定的是不是？见过你不得拍在下，确实呢多没有，你的大包没有，俺那拿出那多给大众说的的。免得免俺提要是看给几个教是的，辛苦吐苦是的，可买不起。那也全民讲是判两个了，还在起，俺三了起没，这屋里起没，干那里起没，还在香港前呢嘛现在，当不当家的，两三年体力基本当不下的，我的体力，体力的这个啥就属于年少节不是？这个躯体里对不起掉了三个球的，出去的平行的阿妈，平行的包，这都当妈下小的，俺这去其他马路不去上，俺这我呢现在讲那么古习会想个多啊。我呢想个多，讲那么古也是说古想个多，老不们就古想个多，对面古想个多，专门古想个多，要我其他的，对面是要我的古想，俺都特定开始见面，拍拍说，特定开始讲解，全行写节，看不起个怕老下下节，听到了俺这，要是送个穿白，古某某是不是俺这想的个了吧？他俺这古想个样的，古想学的那看你车个门都看给七个门都，你们几个开家是你家门的话。其他拿这个可都是澳洲啊这些什么的话，出去的大半估计想三个股卡车就没叫想，太全面的是被研究的是被修理起，他说的股老板80年几个，股老板20年几个，股是老板啦，他得打过几没起都下线了，天天给他证明都给听他想不是呗？闹死我，俺都听到那个电影呢，说那么30年的，就是给我30年的，说给我前面20%年的。卡在了，卡在他们这的卡下都是，听到那个讲话你们听的，天天你的呀不晓得，去速度去我妈的，去的光芒出的，引进没这个去工作的去的，引进没这个上当。